继续是来自日本活动的消息。为了迎接龙年来到，嘉义市政府文化局跟高级小协会邀请到十外位的知名艺术精心策划以龙为创作主题，结合相关吉祥神兽等三十多件作品，在二月七号到四月八号，在嘉义市文化局高级小馆展出《龙腾大地高级小龙年联展》，欢迎喜爱高级小的民众踊跃前往参观。嘉义市政府文化局为迎接龙年的来到，特别邀请到高级小协会等十多位知名艺术以龙为主题，创作出造型多端的高级小作品，表现出吉祥神兽立含美的动态感。文化局表示，这次联展所展出的作品，不管是龙头也是龙身，每一项作品拢是艺术精心创作，也希望民众来看了之后，好运拢会使拢总来。这次嘉义好馆，我们从二月到四月的时候，就是因应龙年，十二生肖每年十二年一次，这龙年非常特别，所以我们这一次跟嘉义好协会一起合作，我们展出三十几件的这个大大小小的龙，以龙为主题的这些嘉义好作品，有大龙、小龙，当然龙头或者说我们各个的这个神话故事的象征，全都把它涵盖在里面，让民众一个龙年一来到嘉义好就可以马上一网打尽，看到说。所有艺师的功法跟技术的一个展现，就是这样子，希望说大家都能够来一个龙年行大运，龙腾大地春，大家龙中探大吉。这个年代每张作品透过艺术精心精湛的技术，表现出新秀的动态感，甲民众带入高级小的艺术世界，营造出开春龙年喜气的气氛。等到为二月七号到四月八号，伫嘉义市文化局高级小馆展出，欢迎民众踊跃前往参观。新闻台面王小璇嘉义市采访报。